风中奇缘，中天娱乐台，敬请期待。同样也很会唱的 Hebe 田馥甄是在台北小巨蛋连唱两晚，那么他克服了惧高症，把自己吊在悬空的岛屿舞台上，挑战从空中来演唱，搭配了粉红色的长裙，还有亮片的尖角头饰， Hebe 走的是童话精灵风，唯美又梦幻。海边的绿岛，世界田馥甄坐在悬空的岛屿舞台上，小小的绿色岛屿悬吊在半空中，随着慵懒歌声缓缓向前。要说什么？要说什么才可什么都不用再说了，我只想要唱歌。在小巨蛋开唱的第二晚，也比克服最怕的惧高症，吊在半空中变身童话精灵，闪闪亮片尖角头饰配上粉色长裙，还用金色叶子当椅子营造丛林感，但惊喜还不止。还有机关，方寸绿地突然从高空垂降， Hebe 随着旋律俏皮摆动，和粉丝大合唱。独登小巨蛋开唱，一连两晚的个人演唱会，招牌歌一首接一首，让歌迷如痴如醉。这里郭丽华佩如台北报道。